大家好，我是伊朗，日本国家药师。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为了应对各种类型的咳嗽，日本药店出售的大多数祛痰止咳药是由多种成分配合制成的。常见的咳嗽主要有：一、由感冒引起的有痰的湿咳；二、感冒好了以后还在咳嗽，属于无痰干咳；三、慢性咳嗽，伴有喘鸣的咳嗽；以及四、由于花粉症等引起的过敏性咳嗽等。有8种产品，刚才所说的4种类型的咳嗽，无论哪一种咳嗽都可以用，而且有望起到显著的效果。有13种产品针对其中3种类型，而且有很好的治疗效果。另一方面，这些复合型的咳嗽药也有缺点，就是服用这些产品的时候，要同时服用与自己的咳嗽类型无关的成分，会对身体造成一定的负担，产生副作用。所以，复合型的咳嗽药不适合孕妇、哺乳期妇女和老年人，因为他们服用后可能会出现副作用。在对应全4种类型咳嗽的一共8种产品中，有2种儿童可以服用。治疗有痰湿咳的药，对于有感冒引起的有痰湿咳有望起到显著效果的产品是这7种，其中这2种是被认为是最有效。孕妇服用相对安全的是这3种，哺乳期妇女也可服用的是这3种，还有老年人服用相对安全的是这3种。另外，也可以用含有草药成分的产品或者蜂蜜，疗效虽然很温和，也更安全。治疗无痰干咳的药，感冒好了以后仍然咳嗽，针对这种无痰干咳有效的产品有很多。我所列出的36种产品中有17种。治疗慢性咳嗽带转鸣的咳嗽药，我所列出的这36种产品中有25种对慢性咳嗽有效，其中有3种对带有转鸣的咳嗽有效。治疗过敏性咳嗽药，用于治疗过敏性咳嗽的产品有很多，我所列出的36种当中有17种。但是如果明确咳嗽的原因是过敏性咳嗽，最好使用单一的抗过敏药，因为服用祛痰止咳药会摄入不必要的成分，对身体造成负担。怎么样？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咳嗽背后也可能隐藏着其他重大疾病，比如哮喘、肺炎、肺结核、肺癌等。所以，非脂肪类的祛痰止咳药服用5到6次后，症状仍不见好转的话，建议尽快去医院就诊。在药师的指导下，选择适合自己的药物，缓解疾病的不适。但长期容易生病，说明身体的抵抗力和自愈力差，需要从根源上改善身体健康。快与元岁荣耀药师交流一下吧，有提升身体健康的医疗保健方案。減災栄養はあなたの健康に寄り添います。